你去豆花店点绿豆饭，因为我不想吃豆花。对。就是蚵仔煎不加蚵仔。对啊，就是那天刚好不想吃豆花，但是那你去屁。没事，慢咯，好吃好吃。好吃。嗯。下次也没见到，要不然拿去看一看就好了。Peanut 有吗 ？Peanut，、嗯、这是花生的，对，花生粉，比较甜的。嗯，是。你中文真的，就是算听得懂的。嗯，我觉得其实还是蛮标准的。对啊。这其实也不需要介绍。